今天的视频要分享的是交通工具，我们一起来看交通工具有哪些呢？飞机，船，汽车，公共汽车，火车，电车，交的笔画有6画，通的笔画有10画，公的笔画有3画，句的笔画有8画，飞的笔画有3画，鸡的笔画有6画，飞的笔画有9画，鸡的笔画有16画，船的笔画有11画，汽的笔画有7画，车的笔画有4画，车的笔画有7画，公的笔画有4画，共的笔画有6画，火的笔画有4画，电的笔画有5画，电的笔画有13画。